让神看到我将是谁。嗯，咋的了？全军出击 ！AD 来吧，你自己打一下。ADC 来一手。露露配个艾瑟，哎呦我这俩没有一个有位移啊！行，我今天不打死你们，你瞅着。我来个潘森，我们这把绝对的无敌，兄弟们。赶不上了，不能，赶得上，问题不大。为何而战不重要，重要的是为谁而战。先平 A， 平 A 踩，哎呦。没事，打了他半管血可以接受，下波直接闪现踩啊！面对我，直接闪现踩死，那么装呢？我这不得打你个强攻吗？哎，兄弟啊，小心点啊！给我干他来，把这打了，直接升个E把他杀了来。哎，走走走走走呀，没突突出来。这露露可挺装啊，我一看呢，可不是个简单的人啊，啊，可不是个简单的人啊。下边再杀他，露露闪现交没交？有没有人知道露露闪现交没交？交了吧，可以啊，交了可以。如果我们可以不上当了，那也没办法，毕竟俺们是个辅助、啊、那也没办法，也只能是尽力而为。ADC 不死就行了。先杀他艾瑟来，你也得死，我不用你在那装。怎么的？你还想换一个呗？没事，小黄猫拿的斧，拿的助攻也挺好，你知道吧？我先拿几个人头，然后他再拿。先不用着急。要杀就杀着路，减速了 ，A 不到了，把他 A 死来，可以 ，nice 兄弟，又一波双杀，别死，我炸他，致命点炎。不用害怕，你怕什么玩意儿呢？把线推过去，有我在，没意外，好吧？这塔皮没了呀，这我吃吧。所以攀登是我们必然的宿命。这露露再装，就一个踩，直接踩死，还在装。把他打服，知道吧？
把皮还出了，直接换扫描啊，这直接把扫描给换了。诸神的黄昏，因为那时的凡间比星辰更明亮。这不204412，这不挺好的吗？直接开花了。两开花，等我来啊，兄弟，别着急。他俩还得死，看着来，来来来，你俩还得死，就杀这辅助啊，就杀这辅助来，万让你装，万让你装，还装 ，Q 子，哎呦，还回头打服他。知道不？把他打服了，这从今以后不敢放肆，让他看着我们的第一时间那就是跑。这边假装走了啊，实际上我们在这茅坑一蹲，哎，在这厕所一蹲。他们从好交闪，吓死他，吓死他，让他都不敢动。踩住，扎！那你可跑不了，我三速鞋。兜儿，吃我一毛！来来来来来，直接在这里头给他们给办了，来，让他们线儿都回不了。哎呀，你还在这装，还敢装，小伙子，我是没想到的啊，我是没想到的。来，俺俩在这儿再蹲一手，来来来来来，我看你俩谁还敢出来装？飞鸟飞这儿没有用，俺俩搁这儿了。哎。来，你回信儿，我看你怎么回来。我闪走，拜拜，嘿嘿，走了。我跟这小黄毛配合的也是比较的好啊，你把塔皮吃了都。只要会流血，就是我的手足。总路可以飞他一波。踩住扎，没事，有我保你，不要害怕。看看那寒冰人搁哪？
哎，这波我不知道他搁这里头啊，我以为他呢。哎呀，我操！我要早知道这寒冰在这儿，我就先踩他了。我不知道啊。哎，你还敢在塔下？我是没想到的啊，兄弟。这还敢在塔下？我是没想到的。有个人说我瞎鸡巴放技能。我出于好心给你解释一下为什么我先E。算了，我都不给你解释了。我跟你解释这干嘛呢？你说毫无意义。你能说出这种话，说明你在第一层，你还有十层要去想。跟你说太累了，兄弟，真的。你干啥呢？50块钱。这不得让这小黄毛嘎的 like 一手吗？这不得让他超神一下子吗？一切的一切就是因为下路这两个人太装了，知道吧？你说你玩个寒冰加露露，你前期跟潘森拼什么玩意儿呢？他老回头，这是搞不懂。你在干什么啊？我扎死你，回家了。兄弟，别的咱不说，这波指定是救不了你，因为我一点蓝都没有。如果这波你死了，不是我不救你，而是你太狂妄了。这就不能赖我了啊。每当仰望山巅，我就会感到自己如堕深渊，于是我就开始攀登。上路怎么回事？上路411，中路501，这都比较顺呢，这把。打人都打不死吗？这咻！我扎100。踩错人了，兄弟，收个车走了啊！踩住，扎一下，上信哥，我不行了。呀，这能定身儿可以啊。哎呀，谁射的箭？应该寒冰在这个位置，看一眼搁哪啊？嗯，我们好像打不死他。不行，我们打不死他，我们都不一定能打得过他。我们有蓝。我搓。你不会以为你能打得过我吧，小伙子？啊！我这最后一个大扎扎了他955。我的命运是我手中的武器。
枪所向，一往无前。看一下寒冰战绩，1-12，谁死的？我死那一把。露露093，你这种软辅，你就不能让他起来，你知道吧？你让他起来，对面的 AD 都杀不死。我现在一套秒能杀了这包女儿不？差不多，我觉得。有！哎呀，闪没闪出来吗？闪出来了啊、哦！不对，没闪。没闪。出个夜刃之风吧。哎，我的塞拉斯！就这么点血还整呢？前两天看了个攻略，说是剑姬先带个迅捷步伐打线上。我跟你们说，像一般带这种不灭、迅捷步伐这种技能。或者是这个变形啊，这种打线上的，你需要记住一点，一定是跟人耗血，而不是跟人打一波。如果别人是征服者，你会发现不知道因为什么打不过。我扎你！阿斌就带迅捷步伐，你要记住，他们为什么带迅捷步伐？因为他们很少能打一波，所以他们为了这个线上耗血舒服一点，所以带的是迅捷步伐，没有带征服者。你如果别人带征服者，你带迅捷步伐，你傻了吧唧的上去跟人一就打一波。那你们指定是打不过，快帮我杀了这阿卡丽！啊！好厉害的阿卡丽！所以还是别带迅捷步伐跟电刑这种技能。不一定能用得好，你知道吧？嗯，这你都没扎着吗，兄弟？我是没想到的啊！飞喽！我们坏一波的赵信啊，没了。给大家来个飞机抽奖，要参与可以参与一下，一个飞机就可以参与我们的抽奖了。